好了，我们现在看路加福音22:31，这个是耶稣与彼得的对话，当时他快要否认耶稣三次，主要说西门西门，撒旦想要得着你们，好赛你们像赛麦子一样，但我已经为你祈求，救你不至于失了信心，你回头以后要眷顾你的弟兄，我就去与你下监，同你受死，也是甘心的。耶稣说彼得，我告诉你，今天鸡还没有叫，你要是不认得我，该谁的？这里说什么呢？就是耶稣已经知道他要否认耶稣，但耶稣告诉他，撒旦想要害你，想要伤害你，想要试验你，好像赛麦子一样，但我已经为你祈求了。就是说，当他知道彼得要否认耶稣，否认耶稣的时候，耶稣第一句话不是指责他，耶稣第一句话是说，我已经为你祈求，我已经为你祷告，叫你不至于失了信心，祷告求神保守你，叫你继续有信心，然后你回头以后要眷顾你的弟兄。这里我们看到耶稣说，我为你祷告，然后我会帮助你，我会提升你，当你回头以后你有力量的时候，你就将来我要使用你，所以耶稣去给他机会，我要给你机会，你要去眷顾你的弟兄，我要使用你。然后彼得说，我就是与你下监受死，我还是甘心，但耶稣就说，今天鸡还没有叫，一定要上次说不认得我，所以耶稣已经知道他要否认耶稣了，但耶稣的接纳，这里我们看到耶稣对我们的接纳，他知道我们是罪人，他知道我们是软弱，不代表犯罪没有破坏性，圣经有说的，不要再犯罪，恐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，犯罪必有破坏性的。这个约翰福音5:14，不要再犯罪，恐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，就告诉我们什么呢？我们犯罪的时候，整个生命就会被破坏。魔鬼，不要动。当人犯罪的时候，就会遭遇的更加厉害。怎么厉害呢？当人犯罪的时候，吵架、发怒啊，就会破坏与人的关系，人就不会信任他，他也破坏他内心的生命，他就没有喜乐、没有力量、没有平安，就会神对他的喜悦也会减少。圣经里面很清楚说的，大卫是神喜悦的王，就是说很多王都不是神喜悦的，但大卫是神喜悦，是什么意思呢？因为大卫真的爱神，他真的虽然他有犯罪，但他真的很看重神。我们看他的诗篇所写的，他与神的关系真的非常的亲密，他对神有一种渴慕喜悦，他也为了建造这个圣殿，他很想建造这个圣殿，但神说你不能建造，他就为神的殿预备很多很多的金银，很多的材料，用所有的力量。大卫的确是对神很爱的，所以他是神喜悦的王。当我们很爱神的时候，神就很喜悦我们。但有些人说，这个会不会很律法啊？但我告诉你，可以用恩典看的。怎样用恩典看呢？我为神做什么好事，神就喜悦；我遵从神，神就喜悦；一杯凉水给一个小姐，神就很喜悦，神就祝福，神就提升，所以我乐意去做。这个就是恩典推动，不是律法推动，而是说我为神做什么，他就很喜悦，所以我乐意侍奉神，我乐意去传福音，我乐意去帮助人，是有动力的，
但我们知道，这个就是神喜悦的人，就是当我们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信义更新而变化，就能查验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神就喜悦。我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，也是神喜悦的。就是说，原来我们尊重神，神就喜悦，神就祝福。当我们犯罪的时候，就破坏神的喜悦，神就不会这么强烈的喜悦这个人。如果我随意犯罪，神也不会很喜悦我。但我们犯了罪怎么办呢？我们就马上悔改，我们就说，神啊，我真的犯了罪，得罪你了，我知道犯罪有破坏性，这样我就去讨神的喜悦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什么呢？我们尊重神，神就喜悦，越尊重神，神就越喜悦，也必定赏赐。所以我就有动力去全心的跟从神，不是一种压力，而是神会提升我。就好像对彼得，他会提升他，他会眷顾他的弟兄，他会帮助他，能够祝福很多人。这个是神喜悦，他提升他的生命，这个是很大的恩典。就是我们每一个都是这样的，可能我们都有软弱，但耶稣说不用怕。你对旁边人说不要怕，不用怕，不要怕，你将来要眷顾很多弟兄，你将来要眷顾很多弟兄，你将来要祝福很多弟兄，你将来要帮助很多弟兄，你的生命神就提升你，提升你去到更高的层次。所以从这个经文我们看到神的什么恩典呢？神的属性就是他的接纳，他接纳罪人，他也有这个心去建固、建立人的生命，提升人的生命。他的什么恩典呢？我想说，性情是什么？性情就是神的本性。在没有人的时候，他有这个已经有这个性情，他的性情就是他去。充满恩典，充满爱，充满接纳人，就是他的本性。恩典是什么？是神为人做，帮助人，祝福人的，就是恩典。是有人之后，人神为我们做的。这个经文有什么神的恩典呢？他会鼓励彼得，他会耶稣为彼得祷告，要坚固他的生命，神会回应耶稣的祷告，神会坚固他的信心。就是天父、圣父、圣子、圣灵同心的建立彼得，叫彼得的生命被提升，然后神会为他开路，要他将来能够祝福很多人，他将来能够帮助很多人，提升很多人。这个就是神的计划，他会给他恩典、恩赐、能力去提升他。而且他虽然犯了罪，神还是接纳他。我想说，神接纳不代表这个罪没有后果，还是有后果的。任何罪都必有后果，就是你里面有怒气也有后果。这个怒气就影响你与神的关系，影响你内心的平安，影响神的喜悦。所以彼得这次犯罪也影响他的，但后来他的努力亲近神、倚靠神、信靠神的美善，他的生命就继续提升，不被这个罪影响。有些人犯了罪就很内疚，你们犯罪有没有觉得内疚啊？有些人会继续内疚啊，我又犯了罪了。神不想我们继续内疚，神想我们治罪，马上悔改，马上就开始遵从神，离开罪，神就很喜悦了。这个就是神给我们的动力，他会继续提升我们的。好了，这个女人，马太福音九章二十节，这个女人患了十二年血漏，
来到耶稣背后摸他的衣裳睡子，他就说我摸了他就必痊愈。后来在另外的福音记载，耶稣就问谁摸我，门徒就说众人都拥挤你，为什么问谁摸你呢？耶稣说总有人摸我，因为有能力从我身上出去。然后后来这个女人承认了是她摸耶稣，然后耶稣说什么呢？这个经文我们看到神的恩典，他说女儿放心，你的信救了你。这三句话包括神的恩典，他称呼他女儿，你是宝贵的，你是重要的，我看 看你是 儿女，每一个都是儿女，每一个都重要的。女儿放心，不要担心。这里我们看到什么呢？每一个人在神的眼中都是他的儿女，都是宝贵，都是重要，每一个的生命都可以提升的。有些人说啊，我不是传道人，我怎样可以提升呢？其实不需要是传道人的，不是每个人都是传道的，你就是有这个心，我要被神使用，我愿意被神使用，神就使用你，你的生命就会提升的。每一个都是神的儿女，神要提升你去到高处。神要对你说放心，不要担心，因为这个女人摸耶稣是犯了律法，但耶稣说放心，不用担心，你的信救了你。就是不是你完美所以救了你，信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不用做工，是不是？你做工，你上班的时候，你做工的时候，你要做工然后有钱，是不是？这个就不是恩典。你不能对 老板说我信你会给我薪水，所以你就会给我薪水，是不是？不是因为你信老板给你钱，不是因为你信，是因为你做工，这个是你做工赚了的钱。但在神里面，神很多礼物，包括恩典、恩赐、能力、智慧、聪明，都是你有信心就可以领受，是不是很容易啊？你要学很多东西都要上学，是不是？你要读书，那我不是说你跟从耶稣不需要付出代价，你需要付出代价。我告诉你，我用很多时间思想圣经、看圣经、亲近神、写我的讲的道，我都用很多时间去写的。我用很多时间预备我自己，我很多方面建立神给我的恩赐，都是用很多努力。但我说是首先神给我这个动力，神给我这个能力，给我这个智慧聪明，是神给我们的。当你有信心的话，你的生命就高度的提升。我告诉你，我学弹琴只学了一年，但神给我聪明智慧，就是能够明白。而且我派路一个老师他弹琴，然后我就跟他去看这个影片来学习，我用很多时间练习，但这个能力智慧是从神来的。我感谢神，神就给我这个聪明智慧。例如我现在所讲这个恩典神性情讲道法，是神教我的，是信心领受的。当你相信神的恩典，这个神的同在也是信心，你亲近神，你信靠神，神啊你很喜悦我们，你要祝福我们，神就临在的，神会回应的。这个就是神的恩典，就是你的信，你信靠神，神是美善的，我做什么好事神都喜悦的，你就会放心。神给我信心的定义，神给我信心的定义是什么呢？请你放在记忆里啊，你可以写下来。神应许我放心，神做事我放心，
圣经说的，神应许了，我就放心。神说，神为爱他人预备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未曾想到的。这是神所说的。当我爱神的时候，我心里要素就很爱神。我每一天醒过来就说，神啊，真的有神真好，真的有天堂真好，我就很喜欢的。我知道有神我很喜欢，我经历圣灵充满的时候也是很喜欢。神啊，我可以这样经历你真好，哈哈哈，感谢天父，哈利路亚。我就是很感谢神，也很全心的爱主。神就为我预备我想也想不到的恩典。其实我的家庭是充满问题的，我的家人都是赌博吵架骂人的，我的家庭是很多问题的。我在中学的时候，我曾经做工赚了一些钱买了一些衣服，但我的家人就取了我的衣服去卖了。我有一天要穿这个衣服的时候，我就找我的衣服看不到去了哪里了，家人就告诉我，这个家人拿了去卖了。我是在这个家庭长大，但神为我预备，当我愿意侍奉神爱神的时候，神就为我预备读书的机会。神为我预备很多机会读书，我感谢神。当然我也是很努力的，我回应神，我感激神，我真的心里很爱神。神就为我预备我想也想不到的恩典，我希望你们也相信神也会给你的。这个应许不但是给耶牧师的，是给所有爱神的人你也可以有的。神为爱的人预备是眼睛未曾看见，所以神应许我就放心了，你爱神就可以了。当然爱神不代表你就是坐在那里整天就爱神，你必定做你应该做的，你必定去，读圣经祷告，做好你应该做的事情，神就喜悦你，神就祝福你，你的生命就提升了。所以你的信，凭信心你可以领受很多恩典，凭信心你可以领受圣灵充满，你可以领受很大的恩赐，你可以领受喜乐。当你放心的时候，神是喜乐的神，我也可以喜乐，哈哈哈哈，喜乐就可以进入你的里面。你可以放心领受，这个是恩典，不是你赚来的，不是我们够好，是白白的恩典。所以首先这里有什么性情，神的性情呢？首先我们需要明白神的性情，神的没有人之前，人已经，神已经有这个性情。神的性情是他有亲情的，他有感情的，他与我们是好像亲人的感情。他每一个人在他眼中都是宝贵重要，都是儿女的。那恩典是什么？他的恩典，他的恩典就是叫我们成为神的儿女，而且可以承受产业，可以承受很多很多的产业，很多的恩典，神已经为你预备。当你今天你所听得到讲到神的恩典，你相信的话，神的你有很多恩典为我预备，我爱你，你就为我预备眼睛未曾看见的恩典，我遵从你，一杯凉水也不能不得赏赐，你就可以整天说哈利路亚，跟从神最轻松最开心，神必定为我预备丰盛的恩典，哈哈哈哈，感谢天父，哈哈哈哈。这个经文就让我们看到神这么看重我们，每一个都是神的儿女，你就宣告我是神的儿女，或者是女儿，或者是儿子，神看重我的，神看重我的。你也可以对旁边人说，你是神的儿子或者是女儿。而且耶稣说什么呢？
放心。很多人很担心的，很多人信耶稣很担心啊，我祷告不多啊，我犯很多罪，很软弱，这些都是实际的情况。但当你知道神说你放心，你亲近我，我就给你力量。不是 人有这个力量，是神可以将这个力量给你。你说我想与神有更亲密的关系，神啊，你帮助我，你相信，你放心，神必定给我，神就会将这个神的同在赐给你。今天明天，如果你常常爱慕神，跟从啊，在我们聚会的时候爱慕神，在啊聚会之后，你还是在感谢天父爱慕神，你这两天可以领受圣灵充满，你就放心，你的信救了你。我们圣灵充满是信心，你相信神必定充满你。所以这里我们看到恩典是什么，神接纳我们是儿女，神看重我们，神尊重我们，神要提升我们。神也说放心，我会给你力量，我会给你聪明，我给你适用的，你的信救了你，不是你够好所以我给你，你相信我我就给你，你相信我，你信靠我。信靠是怎么样呢？就好像你跌在海里面，你也快要淹死了，然后有人将一条绳子扔过来，你就抓住这个绳子，你就抓住耶稣啊，我抓住你，你是我的救主，你是我的帮助，你是我的力量，你就抓住神。这个是信心，就是去领受神的 礼物，也是倚靠他，淡淡的倚靠他，倚靠他，神就祝福你了。哈利路亚。约翰福音14:12，耶稣说，我所做的事你们信我人也要做，并且要做比这更大的事，因为我往父那里去。这个经文也让我们看到神的恩典。在中文有一句话说什么意思，就是这个师父不会将所有他认识的都教导他的徒弟。即系师傅唔会教晒俾个徒弟噶吓。就是世界上的那个师傅不会把绝招都交给你的，他会留一手，只会给徒弟一个。对，因为徒弟学会了，师傅就二十了。是的，好的。通常师傅会对他的徒弟说：“你还是做的不好，你还是很蠢啊，做不到。”很大的事情，很多师父都是这样对学生这样说话。你的老师有没有这样跟你说，将来要成为一个更伟大，比我更伟大的人呢？老师有没有对你这样说话？有没有学校老师没有说将来你会超过他。好，但这里说什么，耶稣说什么，信我的人，这些是我所做的事，你们信我的人也要做，并且要做比这更大。有些人说耶稣怎么可能啊，这就是说耶稣在地上做的不是在天上做，耶稣在天上做的事我们永远不能做这么大，但耶稣在地上的时候，他的教导的时候，有些时候只有10,000人几万人听，但现在有些地方他们的聚会有10,000,000人，所以他们所做的比耶稣当时做的更大。他们用电视可以广播给很多很多人看到，这是在地上。但这个话很重要啊！你想一想，耶稣对你说，如果耶稣出现，他走过来对你说，你要做比我更大的事情，你说我不敢，我不敢，我不能，不能，是不是？我们都说，不可能的，我怎么可以做比你更大的事啊？但耶稣就是这样，他的属性就是他看重人，他也将能力赐给我们，他没有保留的，
他没有将他的最大的能力保留起来。你信靠他，你亲近他，你可以得到更大的恩典。这个就是他的性情，是这么接纳他的门徒，提升他的门徒。然后他的恩典是什么呢？他真的给我们动力，给我们智慧聪明，给我们恩赐，给我们机会，让我们做更大的事情。但我问你，是不是很多基督徒相信他们能够做比耶稣更大的事情呢？是的。是不是很多基督徒相信呢？是。你相信吗？相信。你是真的相信吗？还是你口里说，但你其实说不可能呢？我怎么能够做这么伟大的事呢？我告诉你，你相信，你放心，你就能够开始做越来越大的事情。你领受这个教导，神定义要提升我，但很多基督徒其实内心是怎么想的？牧师，你说能够啊，可能你能够，但我不能够。很多人都是觉得自己不能够的。你的内心是不是真的说，我将来可以做很伟大的事情呢？你是不是真的这样说了？真的这样相信呢？你相不相信你内心？我希望你们都知道，耶稣说了，他必定成就。他怎样成就啊？他会感动你，他会带领你，他给你动力，他在你心里做工，他给你机会，给你恩赐能力，提升你，让你能够做更伟大的事情。其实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回到你的群体，如果你讲说神这么美善，他很乐意祝福我们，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有力量，我们做什么遵从神的事情，神都很喜悦，你的教友可以很快的改变，他们可以很快的改变。首先你自己改变，真的相信，我真的靠着耶稣凡事都能做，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，而且是神给我力量，能够做得越来越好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